阮如看了看那男子，又看了下凤九，这才快步上前。鬼医，刚才段师叔在找你。他朝那男子看去，有些疑惑，这人是在调戏鬼医，若是让段师叔知道了，估计得打起来。想到这里，他连忙道，我对城主府里熟悉，不如我带鬼医四处走走，或者去前面找段师叔。不要午睡，你带我去客房吧。凤九瞥了那一旁的易修染一眼，这才迈着步伐跟着阮如离开。易修染神色微动，整个人的气息在他走远后变得有些不太一样。他玩味地看着那抹渐渐远去的身影，也不知想到了什么，唇角微勾，露出一抹神秘莫名的笑容来。带着凤九走出一段距离后，阮如回头看了一眼，见那男的没跟上来。鬼医，那个人没对你怎样吧？没有。那人也是城主的客人吗？前几天没有见过他，我想应该是今天刚来的，可能也是因为那贴榜而来的修士。哦。凤九点点头，没有再多说，两人缓步走，时而闲聊几句，一直到了后面的院落才停下脚步。鬼爷，你住这院子吧，旁边就是夕颜的院子，我跟他住在一起，如果有什么事都可以找我们。啊，等一下看看有没有缺些什么，我跟夕颜说一下，让下人送过来。不用，这样就已经很好了。那你先休息一下，我去前面跟夕颜和段师叔说一声，免得他们着急。他微行了一礼，这才退了下去。凤九见他离开，便走到床边坐下，脱去靴子后往床上一躺，拉过被子盖上睡觉。前面的段夜在与城主见过面后聊了一天，便在陆夕颜和阮如两人的带领下来到凤九所在的院子，见院中静悄悄的，心知房里的人还没醒，于是他倒也停下脚步，没有进房打扰。段师叔，要不我先带你去客房休息吧，也许等晚点鬼医就醒了。这里不是还有房间吗？我住这里就行了。两人愣了一下，这里有空房是不错，但毕竟男女有别，他这是要与鬼医住一个院子吗？似乎不太好吧。怎么不行？没有没有，当然可以在这里住，只是我担心会不会不太方便。不会。阮如悄悄地拉了下陆夕颜的衣袖。陆夕颜会意，哦，那段师叔就暂且在这里住下，隔壁就是我和阮如住的地方，段师叔有事可以叫我们。段夜点了点头。傍晚时分让人准备热水浴。陆夕颜听了怔了一下，是，我记下啦，那我们就先回去，不打扰段师叔休息啦。两人行了一礼后，这才转身离开。两人离开后，段夜也回了房，